大家好，我们养铜钱草啊，主要是想要把铜钱草的这个叶片呢养得又大又圆，那么这样的观赏价值才会更高。但是呢，我们想要把铜钱草养得好，叶片呢有巴掌大，那么我们在养护的过程中呢一定要及时的进行这两步。哪两步呢？首先第一步，我们就是要修剪它的这个花朵。可能现铜钱草呢开了花了，那么我们一定要把它这个花朵修剪掉，这样可以减少这个养分的消耗。那么剪了花之后呢，我们还要把它中间呢、里面的一些长得比较弱的一些叶片呢给它修剪到，梳理掉一部分的叶片，这样子的话可以让养分呢更加的集中给你的一些长势比较好的叶片，这样你这个叶片呢它能够吸收到足够的营养，那么它的长势才会更好，才会长出这么大的这种叶片出来。那么第二步呢，就是要给它补肥。铜钱草呢它生长肯定是要需要肥料的，肥料足了它的长势才会更快。在我们在用肥的时候，不建议大家用这个固体肥直接扔在盆土里面，因为直接用固体肥的话很容易烧苗。那么我们用的话呢，最好就是用这种通用型的有机营养液。这种有机营养液呢，肥料比较温和，而且呢，营养也比较充足。我们将它兑水稀释，灌在盆土里面，就可以有效的为它补充充足的营养。那么营养足了，叶片呢自然长得好，自然会大了。当然，除了修剪，还有给它补肥之外呢，我们平时也一定要给它大水、大太阳，这样子铜钱草呢才能长得好，叶片呢才能长出巴掌大的一个状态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